如果说起增城的好东西，你只知道荔枝和温泉的话，你又要错过它很多的小美好啦。真的没想到，朴实的增城文艺范民宿成了它今天的标签。我们走进了古韵悠长的吴乡石屋民宿，它是一座拥有200年历史的客家围屋村落，修复修建而成。石屋山水环抱，青山竹林，田园池塘，每一块青砖黛瓦都诉说着它过去的故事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这句话古人真的是诚不欺我啊！登上22米的6层古炮台，一边是成片的客家围屋古屋顶，一边是稻花飘香的田园风光，真的瞬间抛却一切烦恼，把文艺范进行到底。我们前往素山民宿，干净恬静的白色外墙，徽派建筑尽显江南神韵，同时融入现代设计元素，清新而宁静。这里不管是酒店房间、大堂、咖啡书吧，户外的无边草坪，更有小路尽情嬉戏，随时都能帮你找回久违的松弛感。最后还有网红景区森林海酒店的，想象一下，在白水寨之下，开阔的天阳湖游船之后，既可以选择野趣十足的树屋别墅群，也可以来到荔枝树下超惬意的观湖温泉小院，或是酷炫自己自带客厅的超长房车，肯定有一款能让你流连忘返哦。